小区的新盘，性价比超级的高。那么看一下这个联排别墅，里面有3房2.5浴，1440尺，价钱有不到40万的哦。走，我们进来看一下。那我们看房子外边的话呢，有一个小小的院子。那我们进门处可以看到这面有门铃，那还有一个摄像头，都是开发商送给你的。那包括这个电子门锁。那我们进门的话呢，这边有一个小的餐厅，右手边就是客厅。那我们看到厨房，包括这些都是开发商的标配。那微波炉、冰箱还有炉头，都是开发商免费送给你。那你说划不划算？只有不到40万的价钱，就可以买到3房2.5浴的房子。那它在东湖这个小区的话呢，里面有自己的游泳池，然后操场一些娱乐的设施。它的 HOA 也不贵，只有292块钱，也包括所有外部的保险。那我们在这边的话呢，可以看到有半个洗手间。那洗手间旁边的话呢，就是2车车库。那我们上2楼看一下。那么到2楼的话呢，在右手边有2个房间，大小差不多的2个房间在这边。那我们看到就在楼梯的这一半边呢，还有一个小小的办公的地方，可以放一个桌子在这里学习。那2个房间呢，共同使用这一个洗手间。那在洗手间的旁边，这边就是洗衣房，上面有它的柜子，那洗衣机、烘干机也都送给你。那这边的话，我们看到还有柜子，都是包括我们在房价里面的。那这边就是我们的主卧室，主卧室也是有2个非常大的窗户，所以阳光非常的明媚。那我们在这边的话呢，可以看到有一个 walk-in 的 closet， 一个步入式的衣柜，可以放更多的被子。那主卧室这边的话，我们看到就是主卧的洗手。那主卧洗手间也是有2个的洗手台，这边是有一个浴缸，那它自己单独还有另外一个小房间在浴室里面，它是站浴，有一个洗澡的地方，所以整个房子的话性价比非常的高，3房2.5浴，1440尺，只有不到40万的价钱，洗衣机、烘干机、冰箱、微波炉、炉头，还包括百叶窗，开发商全部都送给你。而且还有一些智能的电子设备也通通送给你，觉得划不划算？现在这个房子正在大卖，所以如果你感兴趣，马上联络我们，我们带你去看房哦。那今天就到这里，就这样，拜拜。